Hello，今天我们去看鸟啊。嗨，这是我们今天的司机。谁走了？我们待会见。吃苹果。我们到了啊，这就是我们看鸟的地方。每年有大概30-40万的鸟从这里出发。这里有个游客中心，我们现在到游客中心里面去看一下。有很多老外已经在这边看了，在美国中部看鸟的地方。开门进去了啊！这是一个游客中心。沙丘鹤，沙丘鹤。Hey, what's up? Hi. Hi. 这游客中心，这还有小鹤。这里是内布拉斯加州，每年3-4月份，沙丘鹤 （Sand Crane） 从加拿大，不对，从南美洲往加拿大飞。这里就是一个文化中心类似的，看这里还有，这边还有一个，顶上还有一个鸟。Hi there. Hi there, how are you? Hello. 我出来了，这是刚才那个游客中心，然后这边有一条河，这边一条河，这个河到了晚上或者早上的时候，就有很多那个沙丘鹤，想想30-40万只沙丘鹤，我们待会晚上带大家看一下。这就是沙丘鹤暂停的地方。这个河滩，各种鸟。现在这些鹤都在田里，不知道找东西吃吧，可能。要是明年应该是夏天它可能凉了。现在冬天是不是？这里有2只黑鸟。等待的时间跟大家科普一下，就是我们今天看的是沙丘鹤。沙丘鹤是北美的一种鹤，然后它每年夏天的时候，它们会在加拿大北部最北部那边，冬天非常冷，冰雪覆盖，但是夏天它们会在那里生活，然后产卵、养育幼崽。
然后到每年秋天他们会到德克萨斯州这边来过冬，然后到每年春天，就是每年3、4月份的时候，他们会往北走。所以说，这边内布拉斯加州的这里一个公园，就是他们中途的一个休息点。这是一个非常大规模的迁徙，30、40万的鹤都从这边走。美国科学家有那种把那个追踪器放在鹤上，然后追踪了这个整个过程，是一个很大规模的迁徙。如果你看的话，还是很壮观的。这个是简介的告牌。先来看看这个，也是专业拍的。然后这个地图，这个是内布拉斯加州的一个城市，我们现在在这个位置。然后这边是内布拉斯加的第2大城市。这个城市还有一个故事，就是一个变态杀人狂，几十年前吧，很多博主都说过这个。这边有鸟，要开始活动了，一会儿排成一个 S， 一会儿排成一个 B。远处的那很多虚线，全部是沙丘鹤。这里有一群鸟，排上了一个箭头，然后远处一群一群的往这边跑。